你别过去了，哎，吴总，哎呦我天，省省吧，家的是我的。你什么意思？你谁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他都不想理你，我真看不下去了。是吗？你不想理我就忙家了吗？啊。贝贝，给我个麦。好，那。带上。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你是不是跟踪我？我哪跟踪你？我发消息不回，打电话你也不接，至少给我个解释吧。你就是那个被茂茂、徐文抛弃的吴总，今天怎么也变小偷跟踪我们了？那有你啥事？夏乐，你不是第二天就跟他分手了吗？他怎么还缠着你？夏乐，有什么事你跟我说，你不要不理我好不好？如果你有喜欢的人，我可以跟他公平竞争。你把我手机拉黑，打电话也不回，你这样我很担心你。我们终究还是走散，成了旁人眼中遗憾。你知道吗？那天许文和梦梦他们来找我了。如果不是他们告诉我，我还不知道你黑历史那么多呢，真的很精彩啊！我哪有什么黑历史啊？你想想啊，我作为一个 MCN 机构，谁跟我走近一点，我就跟谁有关系，可能吗？而且许文，我跟他已经划清界限了，我们俩以后再也不可能了。梦梦也跟我说清楚了，还有那个张张，他本身就是一个过路人。我发誓，我跟你在一起，我身边没有任何女的，我只是想跟你好好在一起。我之前还不知道这些事情。是你表白了我才会跟你在一起的，但是现在我不想。哎呀，这些都是误会，误会中的误会。我发誓，我跟你在一起，我身边绝对是干净的，没有任何女生。你知道吗？嘉乐想要的是自由，不是控制，对吧，嘉乐？嗯。